救得好，差点就变主妈妈了。各位观众，欢迎收看宇哥厨房。这段时间我反复看我们的影片，发现我们在开箱新品的部分有点太局限了，动不动就是啥四五十万的 Xbox 这种没人买得起的东西。今天我们来开箱平民也买得起的一级品 ，Red Access 链条，加上这个 Absolute Black 石墨烯链条蜡。听说职业车队也是这样处理的，没钱用整套 Red 加上 Tarmac SL7， 至少我们链条要用一样的。啊，或许有人会说换这个很鸡肋 ，Red 中空链条180克，2290块 ，Rival 链条250克，980块，差70克，1310块，一克只要少少的18块哦，在一克动辄100块的高阶市场，换个链条 CP 值是不是很高啊？然后这个石墨烯链条蜡号称可以少10瓦，这蜡1块300块可以上30条链条，大概一条只要少少的10块哦。比起那个16000号称可以减少2.5瓦的大鸡腿，是不是 CP 值也是银爆呢？总之你如果太闲又没扣扣，像小雨一样喜欢做这种有禅意的事情，可以来玩玩看这种改装哦。我们现在浏览做这道蜡瓣链条所需要准备的器具：链条、链条蜡、小脸盆、除油剂、铁盘、牙刷、衣架、便当盒、牙签。首先，我们先来清洗这次的食材吧。使用美工刀打开这盒 Red 的链条，因为新链条上会有出厂时候上的油，所以我们准备一个小脸盆，然后放入链条。倒入除油剂，摇一摇，把上面的油除掉。静置一下，再拿出来放到铁盘上。然后我们用牙刷沾一点刚刚的除油剂，再把链条刷一刷。最后再用水把洗衣机冲掉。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接下来我们用风枪把大部分的水分除掉。然后放在电风扇前面晾干，记得一定要完全的晾干才能放到蜡里面去煮，不然蜡融化后的蜡油在里面有水的话会喷哦。 3 hours later， 可以看到链条完全的干了，这个涩涩的手感就是食材最完美的状态。然后我们准备一个便当盒，这边不建议准备太大的锅子，因为锅子如果太大，蜡要淹过链条会比较困难。然后我们把蜡直接丢进去，然后开火，切记不可以加水哦。可以看到大概到70度左右，蜡就开始融了。看着这块黑咖喱融掉的过程，是不是很疗愈呢？然后我们持续的加热到90到100度，然后将火候控制在这边，放入链条。可以闻到美娜反应的香气整个出来了。用这个温度煮个5分钟，让蜡跟链条完美的融合，然后再用筷子搅拌3到4分钟，让蜡渗透到每一幕当中。啊嘶！闻到这个让人食指大动的香味，就可以起锅了。我们把蜡瓣链条夹出来后，再稍微摆个盘，抹出多余的酱汁后，看起来是不是很赞呢？好啦，接下来用电风扇吹干放凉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然后我们将链条的每一幕动一动，这些就是掉下来的屑屑。好吧，再把中空插销的蜡块用牙签捅出来，
去除多余的调味，就可以开动啦。啊嘶，这个 Pride 吉瑞的链条搭配上石墨烯酱汁所熬出的食材原味，撒上一点黑松露后，接下来就让我们开始试吃吧。好啦，开玩笑的，基本上放凉之后就是把多余卡住关节的辣块动一动，让它掉下来就可以了。我们把链条装回车上，然后出去试骑看看效果吧。 Several days later， 这一周我们去了西进五岭，爬了一趟小雨单车，看看小雨回不去的五岭成绩，应该少10瓦是有点浮夸了。不过链条真的是蛮安静的，比起小雨之前用链条游时更安静一些，换挡也是蛮顺畅的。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们使用一周共计100公里，爬升3600公尺之后的样子。可以看到齿盘上面只有一点掉下来的蜡块粉末，链条摸起来有点咕溜咕溜的感觉。这是摸完链条之后手脏的程度，跟使用链条游的时候比起来，可以说是超级干净。根据蜡块的使用说明，上完蜡之后，在晴天骑乘的状况下，大约可以使用400到500公里。第二次上链条蜡的时候，不用再重复清洗链条的步骤。准备一个筛子，用沸水烫过链条，溶掉使用过的蜡块跟脏污。放凉放干后，就可以重复上链条蜡的步骤了。顺带一提，多的沸水在等链条放凉的时候，也可以拿来煮泡面哦。再吃下次五岭就要被关门了。另外不是小雨在业配，这个海底捞的番茄牛肉冬粉真的是蛮好吃的。好啦，总结一下煮这道蜡拌链条的要点，跟分析一下优缺点。要点就是链条一定要洗干净跟完全晾干。小雨推荐拿新的盒装链条来煮，因为旧的链条如果平常没有勤劳保养的话，很难真的完全洗干净。晾干时也要很有耐心，至少要给它放个几个小时，不然水跟链条一起下锅，蜡会喷到脸，变成 SN 的环节之外，蜡也有可能因为水而进不去链条的缝隙。优点大概就是超级干净，然后可以跟别人炫耀你的链条有煮过，心灵滑数加10瓦。缺点大概就是费工，这整套步骤做下来，含放凉等它干再收，应该也要花3小时。第二次应该也要2.5小时起跳。然后煮链条时会需要将链条拆开拿下，但大部分厂商的快扣是建议单次使用的。如果担心的话，下次煮时还要再多花钱买新的快扣。好啦，总之这次的开箱很适合闲闲没事干，想找事情杀时间的人。好啦，希望你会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我是你的主厨宇哥，那我们就下集再见啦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，并分享给你所有的车友，也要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哦。如果有什么喜欢看的主题，也欢迎留言给我们哦。收工了，收工了。来，吃泡面，吃泡面。好吃，真香。